每个星期天的上午，我们都会来这里踢球。可就是有个老拿着搪瓷缸子喝咖啡的怪叔叔，占了我们一半的球场，真希望他快点搬走。我们每个孩子都有一个偶像，我的偶像是曲波，长大以后我要像他一样做国家队的前锋。都三个了，有去无回呀、啊。随心随捡。小雨，你去捡球去吧，赶紧的去捡球去吧。小雨，快点去捡球啊！快点儿。喂，大哥，大叔。好人，能把球还给我们吗？还给我们吧。一个月没吃的早饭买的球，能把球还给我们吗？求求你了。找揍是吧？别烦我！饼好了吗？催什么催？哎，你做大饼的，你横什么呀你？卖个大饼，还喝上咖啡了。这小子原来可风光了，差点进了青年队呢，说是要送到西班牙去踢球去。那怎么卖上大饼了？他爸听说儿子要退役，心脏病犯了，人呢，没了。这么小就退役啊，怪可惜的。奶奶奶奶，就是那个怪叔叔，他抢我们足球，他可坏了。你好好学习，别整天的瞎踢，回头你也想卖大饼。我这17年都白练了，凭什么不让我出国？凭什么在最关键的时刻把我换下来？你看看，你看看我现在除了这一身伤，我什么本事都没有。我爸死了，就因为那一个球。我当时要是传……不是，腿伤了能治。心死了，可就治不了了。我发过誓了，不踢球。我不踢球了，我要去上海了。你好好的。什么？你要离开我是吗？我没钱，没车，谈恋爱都是扯淡。是不是在你心里面，
什么东西都要用钱来衡量。啊？你还不明白吗？不是钱，你连自己要什么你都不知道。我和你有未来吗？回去踢球吧，我们一起。我发过誓了，不踢球了。干什么呢？哎呀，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如果我们要是赛输了，就永远不来踢足球了。破房子炸我们球场，还我们球场。没戏了，看我们的吧，我们早晚能赢。你才没那么厉害呢，白练了十几年，现在跟我比一下都不敢比。你真没用，都管叫男子汉大丈夫。其实呢，你就是哑巴。没有人叫你就不敢出来，你快出来呀，出来呀。懦夫，懦夫，没用，懦夫，好啊，一起来。你们赢了，我走。我赢了，你们以后谁也别来烦我。走。你让。
今天咱们分队练习，不往这边踢，只射那个门。射门箭射不着。来啊，一起把球门挪回去，一起来，走。有的人不是说他再也不踢球了？我离不开他，既然选择了，该是一辈子的事儿，就像我离不开你一样。这踢球跟恋爱它挺像的，别不当回事儿，但是呢，也不能太当回事儿。也许有的时候是因为太爱了，太在意，跟他们似的，多好啊。大盟队邀请你去参加足协杯。不去。我已经问过队医还有教练了，他们说你这腿能好，关键是你这人太倔了。我怎么倔了？我的意思是说，是不是你跟我一块儿去？那我呢？你啊，你去捡球去。我能见到曲波吗？抢吧，抢吧球！谁找我？哇，你们看，是曲波。哟，兄弟，挺灵活啊。医生说了，腿能治。我还以为你们把我给忘了呢，是张教练让我来找你的。太棒了！跟我们回去吧。那一天我们太开心了，我做梦都没有想到曲波跟王大科是队友。我找王大哥。你谁呀、啊？人家大球星谁是你哥小孩啊？我们是好兄弟。我跟你说，是我拯救了他。那你也拯救拯救我呗。去，一边待着去。快点，快一点，那么慢啊你！哎呀，别吵吵，这磁场太弱了，根本就没有信号。咖啡，咖啡，哎呦，王大科的咖啡。我还在盼望你回心转意，我知道也许已经来不及。我飞越蓝天和大海，我穿越了过去和未来。
门。Ha ha!